之前用那个绑的哦，那个一直在晃，而且他之前那个什么球员来这边冲一下，那个什么就跑掉了。这种支架可以，要投出的可以。那我你要看一下，我带一个来。拿，我够了，我够了，有缺再跟你要，有缺再跟你要。都带来了，不想带回去。谢谢你送我哦，谢谢大家，我代表联盟感谢你。我不要。他球就会虚伪。对，上次找2人。比赛容易发现。每一局很快一点，他应该接近那个15到100。应该。就比想象中快。看吧，我就说不错吧。没射到，但是刚刚那球赢了，前面那球比较低的，就是比较快的，他就不会，他就投了。哇！go！舒恒，我有，8-1-3，好有，可以。哎，球棒啊！比较好，没那么快。他刚刚对我们的时候，我也觉得他对你们都很有。他好像还港工16，没有，应该是出来。会不会这个刚刚的多大？刚刚的多大？不知道。这也快哦。go！没有。很厉害哦。而且那场是第1局得3分，1局下，1局下我们讲啊，是哦，对啊，那球就是红爆啊。OK， 对啊，那局开始球队就刚那局看，来了，我们要被笑了。那后援投手体力条比较短啊，那个球队比较短。哎，走！看这阿田会不会出包？对，看一下。
因为他已经是中了。还有粉丝在尖叫。现在是认真阵容，他不会抢哎，他解密。对啊，他抢的球不会漏的。那他刚有打吗？他守夜啊，哦守夜，他刚守夜，他以前是赶工的，赶工，对，这样吧。那这样那个如果他们会放他来打，没想。你问曹总吗？对啊。他球员想要去。哦，改后阵容太好了。到底有多少场？我那时候那届还没有发布，场工满天下，多打一点。那时候还没有什么，跟他去另外一届之后才。
来一场就刚好。对，不真板。对啊，还是员工，所以可以放假。人家那个老板没有办法。对，过一阵子你就没办法放假。好漂亮哦！谢谢。在这边。累的，看，我是公益突然，哦，你这样是看得出来是谁是不是？大家努力就，多大？他们打了。他长成这样饶舌歌手，现在都做外送。他季后赛嘛，季后赛嘛，拜四的，拜四。目前呈现平面打。可以。9比0。没有。海大强烈。这比赛到不了。偶尔会发一些很感慨的，还可以控制。没有，刚刚第一站他们觉得还在追求梦想。他们对，他只要去换还要再放风筝，换一个速度快一点，不能太快。因为人家还打一支3垒打。说了不要蜜蜂蜜蜂飞机还没去手工店，膝盖就已经不行。假装膝盖受伤是不是？有这么阴险的？有点痛，可能这是这个，这个不行。那我们的一轮就这样不见了，靠谁？然后周围不会换。对，好后面。好爽。算是干20岁现场比赛，到谁？现在主要是平衡，因为热水就要不然就变成有一点高，因为你说这样子，合体就变高，人家不是还刚跟你讲吗？真的他直接进给我，难怪大家都买他。因为我那时候他好像不到一个月。
是砍的是。保养抓点钱，那个一般保养换机油啊，没有，因为小保养换机油大概200块，就是说你要换机油，所以基本小保养我觉得你是自拍很难，因为还是要做，你还是要自拍。就要看同比。看你可以往上查看起来。同比就是我才应该。往那个原本是中卫，现在人往那个边边去了。我也应该蛮那种，不用，手到内也能熊哥蛮强的。很大，主要接那种大指头。对，会不会追完？那前面我你看站后面一点。那也手可以站后面。那也拉在前面。可以去一下。谁？我们有工作。